年一度的嘉义民雄大视野文化祭重头祭在昨天深夜登场，大视野火化升天，但在过程当中有烟火在低空提前炸开乱窜，导致一人遭到轻微炸伤。深夜即时一到，大视野神像火化升天，烟火齐放，只是正当众人高举手机时，突然听见一场声响，头低下一看，竟然有烟火在距离不到地面1公尺处到处乱窜，民众纷纷闪避，但慌乱之间还是有一人小腿被碎片划过轻伤。植物参与多次，镜头一遭遇上这种事。列为农历7月四大祭典之一的大视野文化祭，每年农历7月21至23日登场。周一晚间是重头戏，大视野火花升天，没想却意外发生插曲，所幸仪式仍平安进行。熊熊烈火和齐发烟火照亮民雄夜空，热闹又壮观。来当保庇，咱所有台湾会当风调雨顺，保庇咱台湾大大小小，大家拢会当平安，大家拢会当快乐。大视野文化祭几乎每年都涌入10万人共襄盛举，透过民俗祭典祈求风调雨顺。记者蔡崇武嘉义采访报道。